好家伙，看了原神交响音乐会的录播，我发现顾剑楠老师堪称长笛界的香菱，好像就没有他不会吹的。比如我最喜欢的经典小曲儿，而当璃月的 BGM 响起，给我一种梦回故乡的感觉。还有让人听了想跳舞的奥姆斯港，有戏顾剑楠老师 YYDS。